当然是6队里面最差的牛棚防御率。中线球穿越，接线这支安打来的比较晚。好，这个球打得相当高，非常的深远，看起来是没有问题了。不但是上到了看台，而且是一支大号全垒打，林安可分进了第3轰。哦，是支2分炮，没错，刚刚看起来是一个完全的失投。哇，打到第2层看台中间的位置哦，还是要自我娱乐一下哦。林祖杰也想要告诉大家，我的棒子是有修过的。安打，潘杰凯把这个球扫到了右外野方向，相当高，非常的深远，哇，又上了第2层看台。连续2天，潘杰凯开轰了！哇！而且是这一局统一狮队的第2支全垒打。只能说统一狮队今天的攻势好像来的有一点太晚哦。哎，但现在感觉好像好，先不要讲。对，不知道是不是很晚啊？但是这分数在逼近当中已经变14比7了。是，安可跟杰凯的这2次全垒打，如果出现在比赛的前半段呢，我想现在战局应该是完全不一样。对，但统一狮队现在其实是蛮放松的啦。我的意思是说，知道自己落后1度11分了，就把比赛好像当做这个 batting cage 的这个赛前练习啊 ，BP 在打。面对8个打席数，这一棒打出去，要看穿了吗？哇，这个距离非常的远呐！啊，这传到就 Derek Jeter 了哦，所以内野安打上垒哦，因为这个位置太刁钻了，基本上江坤宇能够接到球都已经不容易了。还是速球进去了。哦，4坏球保送，哇，那现在是1、2垒有人，这一棒扫出去，哇，这个球再飞远一点吗？打在全垒打墙前面落地，那现在呢会是先追1分回来，长打出现，2、3垒有人，一出局。朱玉贤今天3支安打，林志平能不能够在这个时候替球队建功呢？